就这条路，前面就是那个 GCS。那天那个笑江湖大哥不是带我去那边吃了一个饭吗？我说那边那个面条做的还非常好，我想呢今儿个自个儿过来再搓一顿。赞比亚呢，中国人的存在感呢是非常的足的，就是你在这个首都卢萨卡走着走着，如果说你想吃中餐了，你就搜一下，基本上附近都应该能找到中餐馆，就这么方便，知道吧？我还是一个走路的，如果说你是开车的话，那更方便了。我到这个赞比亚来，哦，这么久嘞，来了个一个星期了，我都没有吃过当地饭，因为对用不着吃啊，到处都有中餐啊，想吃很方便的。你看刚说呢，这边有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商场吧，就是在建的一个 shopping mall， 这就是中国人在这建的，因为我已经看到了"安全生产"这四个大字了。这个项目蛮大的，中国建筑，已经快到了，就在这里边。上一次来是小江湖大哥带我过来的，他那边有一个就是类似于美食广场一样的，各种小吃，又便宜又好吃。今儿个好好的去搓一顿。GCS 食品城，看见没有？卢城华埠是吧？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个叫绿顿安保的，这好像是一个华人的安保公司。他呢承接了基本上在这边的这个 temperature， OK， 他呢基本上承接了华人在赞比亚很多的工厂呀、住宅呀的安保工作。毕竟这里还是非洲嘛，安保真的就是你挣后面挣再多钱都是零，安全是第一。因为在非洲哦，你看似就是现在没什么，我一个游客都可以在这儿随便瞎溜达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，一旦出问题，那就是大问题。那天我来过这儿，这边是一个专门卖水果的，吃饭呢就在这里。哎呀。虽然说我的那个住的那个宾馆啊，它也是就是管饭的，但是它的那个饭没有这么香。哇，这有猪脚饭吗？猪蹄饭、叉烧饭，我的妈耶，啥都有啊！这太爽了。大叔你好。啊，你好你好，我再考虑一下。啥都有啊，你看。安徽小吃，啊，我先看一下啊。你在拍视频？对对，录个视频。啊，广东干炒牛河。你好你好，考虑一下，考虑一下。河南特色，哎，我那天我吃的是面条是吧？今天我吃个米饭。哎，好了，我似乎已经有了抉择了。就是哎，刚才在哪儿啊？就这儿，就这家吧，吃个类似于就是叉烧饭。哇，猪耳朵、猪肚、猪蹄、鸭脖子、鸡爪。嗯、大姐，给您。好、啊，嗯，叉烧饭啊。哎呀，这个真的是。我就在这儿打工算了，呵呵，这也太爽了。这个就是我花了人民币40元点的一份叉烧饭。哎呦，难得两根芹菜还掉地上。是，也就是在赞比亚了，这吃个中餐太方便了。上一次吃叉烧饭啥时候了？肯定是3年以前了，感觉。
觉这个不太够啊。其实我看上他那个猪耳朵了，我过会儿问一下猪耳朵打包一个多少钱。这个居然还能 K 歌，微信登录，然后再四处投币，呵呵，好先进啊！还有娃娃机，突然一下想起来，这个应该像是一个大学食堂。红木家具展，我的天哪，在这儿搞红木家具，有搞头吗？这么个大板，个十百千万两万六，看一下，嗯哼 ，Hello， 象棋。他们好像是用这个赞比亚这边的原材料，看一下多少钱，9200，然后生产一些家具，卖给这个周边国家的一些华人。毕竟的话，华人在海外越来越多，也是有这个家具购买需求的。像这个个十百千万，除以2.5就行了。会议桌什么的，这个大盘可以啊，这多少钱，可是百千万，这么贵，这是20多万吗，可是百千万，10万，23万，我怎么不相信呢，贵在哪儿，这个这是这个地方是填的这个树脂，这个有点长了啊，这个标价，这个标的都不敢看了，个十百千万，这啥意思，怎么标的，已经不好奇了，毕竟买不起。这块板有点长，这干啥，这谁家用得到啊，这个东西，太吓人了，对，随便拽一拽。赞比亚还有津巴布韦那边都是盛产这个红木，所以说这中国老板都是很有这个商机的，都能敏锐的感觉得到，原材料便宜嘛，是吧？到这儿来做做家具，你看这一套都挺好的，中式的，是吧？随便溜达溜达吧。昨天呢是王哥从外地出差回来，他呢今天星期一还有星期二呢需要忙一下，他说星期三应该可以开车带我去看这个赞比亚的水晶矿开采，所以说今天和明天我都没什么事儿，自己瞎溜达了。因为赞比亚卢萨卡呢，你出来以后呢基本上都是商场，然后就逛逛街，然后就走到哪都有中国项目部，然后想吃饭了随便搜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找到中餐，就这样子。然后你要说是想体验什么赞比亚风情啊什么的，还比较难找，就是现在就是这一个状态，知道吗？啊，没事干，我还是瞎溜达，往回走吧。我还是研究一下这个签证怎么申请。我注册了一个账号在马拉维的这个签证官网上，旅游签证一次入境，这是什么东西，普通护照，就有些填的都比较简单，像这个是旅游嘛， tourist 游客，这个是预计入境的时间，就写一个10号左右吧。我大概看了一下马拉维这个电子签申请的这个，感觉有点麻烦呢。其实我前几天呢是加了一个这个马拉维首都一个中国旅馆的老板娘，我就说现在入境政策怎么样，她说可以在电子网上申请，
然后说现在就非常贵，知道吧？可以帮忙。我说多少钱？他说2500元人民币。我说果断放弃。我说我到大使馆去问一下吧。就是移民局这个小费非常贵，知道吧？其他的哎没办法。哎呀，然后我又到网上，你看到别的地方网上去申请，现在看一个电子签，还是特惠啊，商务电子签要4800。旅游电子签要1800人民币，就是说这个马拉维这个国家很难去的，有的时候我们中国人走非洲一些国家真的很难，我这看完以后就觉得今儿个呢去马拉维大使馆，他们也给我给这个贴纸签，我就觉得不好搞，再考虑了一下那个大姐说的现在这个入境要申请个旅游签2500，说白了就是让他们帮我申请旅游签，最后不是有一个那个申请的那个受理号吗，然后呢马拉维当地的中国人再去找这个移民局找关系，就说你看这个中国人要到这来旅游，你看能不能帮忙批一下呀，是不是？然后呢那个移民局的人说，那中国人要来那怎么也得给点钱吗，不然的话我怎么给你批啊，是不是？无非就是再送点钱给他，知道吗？最后呢他们就哎批了，就这么一个过程，知道吧？没有那么神秘，知道吗？就算是现在你看到这个移民局的网站，我注册了个号，他也欢迎大家来随便申请，但是他拒签的理由是千千万，知道吧？或者是说他本身已经罗列了一些这个就是有可能被拒签的一些情况，就是你申请了也不一定能成功，我就不想去再上那个当，知道吧？因为我曾经上过好几回两回了嘛，不是，不管是50美元也好还是100美元也好，你交给他也不退款，又不是说是你申请他不给你下来再给你退一些钱，不退的，知道吗？就连那个这几百块钱就感觉就打水漂了，我又不想搞了，你知道吗？既然这样子我就不去了嘛，无所谓，马拉维又不是说是此生必去，不去后悔一辈子那种，知道吗？在赞比亚玩一下，我再研究一下要不去这个博茨瓦纳，现在还得再研究一下博茨瓦纳的入境政策，如果博茨瓦纳入境方便我就去过去溜一圈，如果不方便哎，那没办法呀，现在再往南下走很难走，你包括去纳米比亚你也要去申请这个贴纸签，也要去大使馆，你包括去南非，你知道中国人去南非这个签证更难申请，知道吗？就包括你现在就算是你给我给个贴纸签让我去南非，我也不一定敢去，知道吗？再研究研究。